明明，哎，那回你走，早点下呀。早点吃吧啊！咱那葱姜、大料，加入生命的源泉。整点18香。好了，大火炖吧。打好了没得？打好了，打好了，打好了呗。好。打好了，做好饭了。做好饭，等会儿吃饭。好吗？好了。哇，来吃饭吧。真香啊！你刚才那一锅这炖的冒人烟。老表，洗手吃饭，快！呀，啥家伙？出了个小意外，吃饭，快点吃饭，俺家老表，来吧，快点凉了。啊，好吧。好，回来。咋样，大爷？好，味道不错。好嘛，当然是喝几瓶喝水酒，我又喷的又不喝嘞。你喝啊？不用，你可以啊。他害怕你喝点你喝倒了，喝倒了咋弄？看看俺这姿势有。这你喝倒了咋弄？这谁喝倒了？这你。我喝倒不让你。跟你关系。那没跟那好吃。没跟那。那我也别的好吃。让你看。这个是好吃不好吃？好吃不好吃？我给恁家俩先做的好吃。你也好吃。好吃。以后做饭都包给他了。啊，给你哥下岗。下岗吧，大爷。我不下岗。你下岗吧。我下岗，明天天能挣你什么？你想着我走。你这打。看明明，给你洗明明哈，给你洗明明哈。吃吧，大爷啊。好，这个是明明。就这吃吧。它像什么？味道还真不错。